种子。
可是房子要不要我浇水呢？嗯，让它长快一点吧，我还是给它浇点水。快快长大哦，快快长大。哟，这里有一幢大房子，我得进去看一看。嗯，哎呦，这房子多好啊。嗯，我就在这安个家吧。嗯，这家真好，我就在这给安个家吧。我要住这儿，的一张蓝色的房子呀，这就是用蓝色的种子种出来的蓝色的房子啊。什么？是我那颗蓝色的种子种出来的呀？嗯，啊，对呀。哦，原来是这么回事啊。嗯，那这飞机小熊还你啊，还给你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呀？你把房子还给我呀，那房子应该是我的。应该是我的，那房子可是我每天浇水才能长这么大的。嗨，没有我那蓝色的种子，你就是浇一万滴水，也没有这蓝色的房子啊。你这房子是我的。哎，怎么能这样？房子里面的，出来，都出来！你们通通的，给我出来！这房子是你的，我的，我的，我们不可以住在这里，无理的。这房子，这房子，都是我的，都是我的。哎呦，高兴死我了！到河边了，哎呦，我的牙好疼啊！哎呦，哦，我得赶快去看医生。这路怎么这么远呢？哎呦，我的牙一直在疼啊，好难受啊！我什么时候才能见到医生啊？今天我一定要医生告诉我为什么我的牙总是疼。哎呀，我突然间口渴了，我先去河边找点水喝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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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
啦啦啦啦啦啦啦！哎，这是自行车。好像叫自行车。自行车。哎，奇怪啊，这就是自行车啊！咦，真好棒哎！这水真甜呢。小芳，自行车你会不会骑呀？会不会啊？平时属你最精明，这个东西你会吗？小猴啊，你上去试一试吧。好吧，那我试试吧。我这么聪明，难不倒我的。走了走了。慢点慢点啊，一下，一二三，快展开，慢点慢点，没问题吧？我就是聪明嘛。闪开闪开，快闪开啊！不得了不得了！哎呀，小猴，你闯祸了！天哪，你把自行车的前轮都撞坏了，撞坏了，你把自行车给撞坏了。我看看我看看。哎呀，没什么大不了的事，你真是太笨了。没坏嘛啊？我看了，没坏的。你真是太笨了，你把车都给摔坏了。你有多聪明啊？啊，你行吗？你行吗？啊，你行不行啊？是啊，我也没骑过。那你试一试去嘛。对了，你试试吧。试试嘛。那好，我试试啊。好吧，好吧，我试试啊。快点。你们让开点啊。让开让开让开，怎么我骑得摇摇晃晃的？你们快让开，快让开，你们快让开！哎呦，有人在玩自行车。哎呦，还差点撞上我。撞上你不要紧啊，你看我的鼻子都快成你那样了。怎么了？我看看。哎呀，小猪你也闯祸了，你看自行车都坏了啊。不要紧，不要紧的，还是可以骑的嘛。可以骑的，真可以骑的。真是笨。我笨。大强哥哥，你来试试这玩意儿，真的很难骑啊。很难吗？看我的，真的很难。不行，你来试试。有什么难度啊？看我的。你来，试试就试试。我来试试啊。谁呀？谁在玩我的自行车呀？谁呀？是谁呀？你把自行车给坐坏了。是啊。那怎么办呢？快想想办法吧。小熊过来了，我们快藏起来吧。好的。快把这自行车藏起来吧。快点快点快点。放哪儿啊？这快点快点。来，快点，藏好了。你们在干什么呀？我的自行车呢？没看见，唐小猪，你快出来！我看见你们刚才玩我的自行车了，你们都出来，都出来！我知道是你们玩的，你们把它藏起来了。我这只有蚊子。啊？这是什么呀？小熊，这个独轮车给你吧。这是什么呀？小熊，在这儿呢。小熊，你看。晾衣架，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我要去看医生，我的牙齿很疼啊，车坏了，我怎么去看医生啊？我怎么办呢？小熊，小熊，你的牙齿很疼吗？跟我们一起玩好不好？被你们气得现在不疼了。小熊，和我们一块玩吧。我们到森林里去玩捉迷藏。你车坏了，你就骑在我背上。我来背着你，好不好？骑在你背上。对。咱们出去玩。好。你背我。是啊。上来。小猴，啊，你看我有多舒服啊！不错不错，小象的背比
自行车舒服多了。那好啊，我们走喽。啊，走喽。哎呀，我的宝贝儿啊，你怎么还在睡觉啊？快起来吧，快起来，这太阳啊都晒到你屁股了，快点起来。哎呦，快点啊宝贝儿。哎呀，妈妈，我好困，我还想再睡会儿。哎呀，今天不行，快起床，妈妈有事。每天都要睡懒觉，就不起来。不要吵我。哎呀，今天不行，妈妈有事儿，我要给你买菜去。那就去嘛，去吧，哎、去吧，宝贝，快点去嘛。你要知道啊，你要先洗脸，然后刷牙，再吃东西啊。啊，是是是。你要是不听话，牙齿会像昨天一样疼的啊。还有，你要少吃糖，糖果也会让你牙疼的啊。妈妈走了啊。好，走吧，走吧。好。好知道了，知道了。要刷牙啊！嗯，好。啊，妈妈走了，我当家。啊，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。嗯，哎，先吃个苹果。嗯，哎，妈妈说要先刷牙。嗯，我还是先刷刷牙吧。可以吃东西。嗯，妈妈说不能吃糖，可是我有这么多糖，不吃一颗那多可惜呀。只吃一颗，嗯，嘿，就吃一颗。好。妈妈不在我当家，嘿，真好真好，可以随便吃东西哟。哎呀，哎，我的头发还没梳呢。哦，对了，我应该去梳梳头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我的牙齿怎么又疼了？昨天还不疼了，今天怎么又疼起来了？哎呀呀，哎呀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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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疼啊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要不然先躺一会儿？不行啊，太疼了！妈妈快回来呀！哎呀，我的牙齿疼死了！哎呦呦呦呦呦呦呦！哎呀呀呀！哎呀呀！哎呦！哎呦！哎呦！妈妈怎么还不回来呀？我都疼死了！哎呀！小熊在干嘛？我得去看看。哎呦，太疼了！哎呦，妈妈呀！小熊，你怎么了？哎呦，啊，怎么了？大熊，你来了。啊，是啊。哎呦，你快帮帮我吧，我牙疼得不得了，我好难受啊。牙疼？哪颗牙呀？哎呀，不要紧，别害怕。来来来，过来，把嘴张开，让我看看啊。来，我看看。哎呀，这一颗好像是被虫蛀了，再看看。这颗好像该补补了，你把嘴张大一点，我看看。这么多呀！哎呦，这颗也坏了。啊，你应该拔掉了。要拔牙？对对对，要拔掉。你别怕，来来来，我呀，先给你打
一针啊。啊，你别怕啊，还要打针呢。哎呀，别急别急呀，我呀先给你打麻药，然后再把你的病牙给拔掉。啊，来啊，这么大的针呢、啊？哎呦，那得多疼啊！谁叫你平时不刷牙的，牙齿坏掉了，忍着吧啊。好，哎呀嘿，哎呦。哎呦，疼啊疼啊疼啊！好了，一会儿就好了啊，忍着，不疼不疼啊！你别急，我把你的牙齿拔掉就好了。啊，是吗？一会儿就好了，我马上就拔啊。好吧。哎，来来来，把嘴张开。哎，啊！啊啊啊！哎呀，别嚷嚷啊！哎呀，这样不行，拔不下来。给你拔过以后啊，你一定要刷牙，以后就不疼了啊！来来来，再来，来张开张开啊！哎哎哎呀哎呀哎呀！哎呀，我受不了了，不行不行！哎呀，我一个人也不行，我得叫小朋友们来帮忙呢。哎，小朋友们快来呀！我一个人不行，快来来来，来呀！熊的牙齿不好，我们来帮他把牙齿拔掉，好吗？好的，好的。小兔娇娇，他要拔掉我的牙齿，你说行吗？都怪你自己，平时不刷牙，不注意卫生。就是啊。你还是忍着点吧，拔掉了会长出新的牙齿，你就不会再牙疼了。对对对。是的，是的。是这样吗，乐乐熊？是这样的。拔掉了还会再长出新的牙齿？会的，你相信我吧。来来来，咱们排好队，大家使点劲儿啊！来，排好队，把队排好了啊！来来来，嗯，好。哎呀，我抱着你啊！钳子上面的牙齿，这就是小熊的牙齿。哎呀，好点没有啊？疼疼得很呢。疼点不要紧，过几天就会好的。哦，今后啊，你要注意个人卫生，经常刷牙，牙就不会疼了啊。你们的牙齿都不疼吗？不疼啊，不疼。我们每天早上和晚上都要刷牙的。就是。还有啊，我们吃了糖果以后也要刷牙的。小熊，以后你千万要记着，每天早上和晚上都要刷牙的，你记住了吗？我知道了。对对对，每天都要刷牙，这样呢才能保护好牙齿，不会疼的。每天早上晚上都要刷牙齿，今后我也要学你们，每天早晚都刷牙。对了，嗨，这就对了。妈妈，我还没有刷牙，我现在每天早上和晚上都要刷牙。哎呀，我的宝贝儿子，你真是乖呀，知道讲究卫生，刷牙了，好去刷牙吧，太乖了。